当看见土方的不戴安全帽，叫真的。哎，搁工地怎么不戴安全帽呢？跟你说话呢，赶紧戴上啊！小屁孩新来的吧？别管我新来不新来的，那也得把安全帽戴上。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，没时间搭理你。你给我等着啊，回去告诉领导去。圆滑的，哎哥，咱是干土方的吧？啊，是啊。哎呀，久仰大名啊！那我听说过老多土方的传奇故事了。今天怎么有空过来呀，哥？啊，今儿没啥事儿，转着这几个工地。哥，你这干土方的感觉手上少点啥呀？这个是我在德国上买的卡西欧多功能双显石英手表，现在有活动，这个表才200多，点我评论区链接就能买，还有机会抽取1000元无门槛优惠券，是吗？呐，你回头可以整一个，这小手表一戴，安全帽一戴，这才配得上你的气质吗？这小嘴真甜啊！大冤种，在现场不戴安全帽，不想干了，不想干滚蛋！就你们这帮人都是惯的，下回别让我在工地碰着你啊！我干土方的。